难道我在坑呢？不讲谁先出一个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OK， 不讲谁先来一个，打卡牌也没什么压力啊。这是排位，排位，王者局，王者。今天不玩啊，可以吗？会玩的，会玩的，别着急，我先试一把大树啊，先试一把这英雄。我一级学啥呀？我一级学什么技能啊？我一级学啥技能？学 Q 吗 ？Q 你一下。哇操，这么短，这不搞笑？不是这个 Q 得到人啊，这比阿卡丽 Q 还短。我先吃点兵，不要紧 ，Q 一下。哎，这 Q 不错啊，这拿头 Q 啊，还这么好蓝？选不到啊，不选大树中选英雄都选不到。不是，这技能这么短吗？没补到，没补到，还不要打个电刑，先吃口药。我好像打不过他噻。我在想我要出水银拳 ，OK， 补个刀。你再给我捆你了啊，哥们，我跟你亚洲捆绑试一下。火技能跳一下，再 A 余震。不对呀、啊，我好像有点打不过他，兄弟们。下一套应该打得过，躲一个黄牌。哎，我操，失误了，好像单杀了，本来。我失误了，我不失误这波单杀了。我要是老大，哎，我靠，我没玩过这英雄，我这波应该一丢他身后，然后走他身后把他 Q 回来，这波单杀了的。这英雄不，哎，不对吧？不对，交给你了，蓝马，残血，兄弟，你会不会玩游戏啊？会不会刷野啊？我靠！这伤害有点低啊，这英雄啊！我早上在电刑了，我感觉我都单杀了。丢一个，不是吧，大哥，这个种子这么巧？哎，这种子好小啊，这种子哦。吃个兵没事，我有骸骨，他打我不是很痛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 Q 你一下，你怎么说？大招躲招。哎呀，奇迹行者，你还在刷，能不能杀一个人 ？OK， 有个助攻还行。他早点过来，我这波不用死的，我感觉。这波他早点过来，我真不用死的。我躲了他一张黄牌，这波，但是还是走不掉这一波。我要不要出个时光杖啊？还直接出日炎呢、啊？直接出日炎吧，反正我也没什么伤害，感觉。要不就出漏吧，漏到底了。就出漏吧，就出漏吧。他这个 Q 是有个击飞是吧？有个击退。OK， 先补个刀。泰隆再找我们家打野。OK， 我来帮你。泰隆，你哪里走？哎，我们捆到蓝 buff 了。不是吧，大哥！注意危险！好像这英雄上有点笨呐、啊，不是很聪明。我捆你一下。他这个种子不能马上爆炸的。哎，击杀，好配合。先别管，先把这波线清了。我直接出漏，出日炎吧。应该是出日炎吧，一点伤害都没有，不然。要不要吃青之钢呢？感觉也可以刚一下，要不刚一下 ，Q 一下，伤害着实有点低啊，就是。我感觉我技能冷却还挺快的，我可不可以出那个神分呐、啊？丢你一下，找炸他炸他，数儿子，54连拳，你这不在搞笑？这一个技能打了54点血，这不在搞笑是啥呀、啊？我躲技能 A 一下，走你身后把你敲回来 ，A 一刀，丢个树儿子再 A 一下，树儿子不会炸人的。
但是他这个 W 就很好玩，他 W 可以躲技能，补刀。要不要出个钢哎？我要不出个钢吧？我感觉可以出个钢，金之钢呢？钢下，钢下，钢下。反正我也挺low的，对吧？要出钢吗，兄弟们？我这梭子是可以扔草里的，对。不 W 是吧？那这边我们拿先锋，对面拿小龙了。我感觉我玩这种混子英雄还是应该拿小龙吧。我打龙头很厉害的，你看我这个大招这么大。敌方已击败亚龙。OK， 人马知道我能 C， 直接来给我吃杜城这一波，可以。吃波杜城先，星之钢的钱不就有了吗？先回家，下波去上路抓人。你们叫我种草里的呀？你不是叫我种草里吗？不，到底要不要种草里？我再出个这个，先附魔一个，等会。OK， 我们这波 double kill， 等我扛得住，我的队友就有输出，对吧？我来了。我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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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了。好像不需要我了。这人马还行，不需要我就杀掉了。我又走了，这样的话，这里丢一个。他那个 Q 技能，他那个 Q 跟 W 很厉害，但是那个技能好像没什么卵用啊。这异能真的没什么卵用，这里丢一个儿子，去跟人马打架吧。注意危险！藏下先玩一把吧，没玩过这英雄主要是，刚出的英雄还没玩过，藏下先。OK， 我心之钢还没叠起来，一层都没叠到，先回家来一个小石像鬼，这把咱们就当狗，直接给队友当狗就行了。当狗当狗当狗，我是不是要出个振奋呢？因为感觉我不是有回血吗？Q 一下，把树儿子一扔，他炸死一个，再 Q 一下 ，OK。少路小心点，不过我这波可以支援，他们这波过去的话，我直接来一个扭曲促进大招，大招来喽！你哪里跑，我直接亚洲捆绑 A 一下，金之钢都绑刚一下呗，刚一下 A 一下吧， A 到了，怎么办，我走不掉了呀，交个闪能走吗？交个闪也走不掉，这波交了个死亡闪，但是我刚了两层还行，刚了75点血量。哎，我这英雄打团怎么感觉放完一轮技能也没，只能吃伤害了呀？感觉他把我后排杀了，我也没啥用啊，感觉。他把我后排打死了，我也没什么用了，剩下。我思考一下。哦，对，我保着后排打吧，保着后排玩刺客玩习惯了。哎，派克斩空了，我操！派克能走吗？派克，他们家难道有点肥啊？这把，我来帮你，我来帮你，熊熊熊熊，滚过来，再炸回来，直接上点火。OK， 单杀。这英雄强度现在厉害还是不厉害啊？听说好像不是特别厉害。最近上线的英雄都不是特别厉害，之前上线的英雄都特别厉害。哇，难道猛炸了？难道这边疯狂起灰？我让我捆一下。等下打团，我盯着难道打吧。难道过来我们就来一个亚洲捆绑怎么样？反正打我应该不是很痛。OK， 这里放个儿子先警戒一下。接一下，这波先回家，回家的话打一头龙，咱们可以浪点经济作为一个前排，不需要吃那么多钱，直接来一个龙抓的斑比，不是斑比的龙抓，打团的话就捆男刀呗，把他大招逼出来，我觉得是可以的。来拿增益，
OK， 我的数额只打到一个人，我这边捡个蓝 buff 没什么问题吧？往前顶，一个大招。不行，我得听这男刀啊！就打男刀，把男刀赶跑。男刀他们最肥的 ，OK， 赶跑了回来叠钢 ，W 躲技能挣回来，刚一下。往前丢个数蛾子，再震一下，我也追不到呀。顶刚了一下，我现在刚了很多层了，我现在刚了200多层了，还可以。回来打一条龙，把男刀赶跑，我们这边能打赢的。他们那边就一个男刀很肥，丢个数蛾子，召唤一个数蛾子，不是很快的这英雄玩起来。男刀又反杀了。哎，闪现接点，开钻 ，OK， 给你放个数蛾子警戒一下这里。感觉我的作用就打不控制，这控制是挺多的 ，Q 可以控制 ，W 可以控制，大招也可以控制。要不来一手亚洲捆绑？没机会。这里丢个数蛾子警戒一下，到处丢蛾子警戒。哎，我出个面具是不是很厉害？那个数蛾子炸炸炸。不要碰我家 ADC 啊！哎一下，炸回来卡白石，我缓回来 ，A 一下炸回来挂点火，闪现拉个位置，还行，我扛了挺多伤害，快走！哎，回不去啊！顶板还没死，狗熊还没倒下，但是我真没撞他了。这波必须先回家，来个永生花的双花生。狗熊也是男刀，好像有点打不过。男刀这边装备太好了，男刀14000，他打不过他。那我来，没事，一人一条龙嘛，无所谓的。我方下路防御塔正在被攻击，还好我没倒下这一波。我感觉我后期应该挺漏的哦。看一下这把要不出个蓝盾，等会还可以出个蓝盾。他们家金克斯是暴击的。这也抓不死啊！难道一路野区一个龙游大海，根本就抓不到？刚一下，撞回来。哎，大招总得甩出来。哎，斩掉了！完了！哎，忘记了，他这个仁慈可给我斩掉了，我靠！两鬼好像开慢了哦，我跟那么大一个队还是被斩掉了。秦志刚叠的不是很快啊。敌方已击败，那时难决。这只冒凯不是很厉害，冒凯兄弟，就玩这一把，下把不玩了。这英雄不是很厉害，这英雄有点拉垮，说实话不是特别强。建议兄弟们也不要玩，这英雄有点拉垮，可能我没经济吧，吃点钱要不？走下家吧。也可能这个男刀太肥了，男刀这边肥上天了，这一下，这也追不到呀。这滚过去，人都走光了。打河道团的时候走躲不掉，但是这种线上很难抓到人，感觉。你抓一下这个吧，抓一下卡牌大师。我在路上。我方下路防御塔正在。绑住。滚回来 ，OK， 这边把他撞了。但他这一套小连招控人还是挺厉害的，说实话。就绑住把人撞回来这一套，不过难道现在经济太高了，再拖一下我们可以赢的。A 下新之刚 ，Q 你一下，这波先走，不建议。哎，别死了，丢个数蛾子给他。
这波先回家，这波我要把永生花买出来。永生花买不起，那就等会再买。哎，这个可被挡掉啊、哦！绑住，那中塔没了。终结，我这波捆绑绑到了，还行，小龙可以拿一头吗？他们家那个男刀死掉了，但是我有点保不住我的后排啊。我看一下我再出个啥呢，我出点啥呀，我应该亚洲捆绑撞回来，心之刚刚一下找金克斯，亚洲捆绑跳起来一个大招，都给我回来。哎，翻盘，可以可以，我感觉可以翻，出个狂徒吗？行，盯着他绑，哪里走绑，漏的一批，来着我可以好像一波不了啊，走吧走，来着我有大招，等一下我可以断个后，你怎么把人撞回走了，哎，斩掉了斩掉了，快走，把他们捆住，哎，我放大为什么加移速啊，快跑快跑，大点一波翻盘，我放大会加移速，为啥出个蓝盾吧，要不感觉可以出个蓝盾，好像也不需要，他们金克斯打不动我，就出个绿甲，我回点血，他们金克斯也打不动我，主要是玩是挺好玩的，就其实玩还挺还可以的，就是这英雄可以当混子，这英雄挺好混的，这英雄混着混着游戏就赢了，真的。漏也还挺漏的，我多少血啊？我现在是4700血，我就保证我们家 ADC， 只要 ADC 不被切，射手你小心点，我盯着男刀，但是不代表我能盯着，这边少了，这边少了，先别急。难道我在啃呢？我啃住了，我啃男刀，我打男刀，我来个石像鬼，石像鬼这边开小，我啃男刀，回去打条大龙呗，这一波不了啊，一波不了，我们都是小短手，打条小龙也行，打条远古龙吧，溜了溜了溜了。这东西可以打辅助，我感觉打辅助好像比打野还厉害一点，感觉可以打辅助才真的。金克斯捆金克斯 ，Q 技能，那我刚一下，丢个树蛾子，难道现在打不动人呐、啊？我们这边现在好漏啊，能一波好像。可以一波不用打了，不用打了，一波了一波了。还行，我感觉我们蛮漏的，说实话。我在路上。不行啊，这要被抢了。这男刀要过来，没事，我当场一个大招。哎，没预判到。OK， 龙拿下，先回个家。我再出个啥呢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，就出这个吧，他给我推荐我就出，或者出个蓝盾也行啊，其实我现在老漏了，你看我5000血了，5000血，等下永生花一触发还能回血，我被动还能回血，一直回一直回，别人也打不死我呀，说实话我挺漏的，我比螃蟹漏，
真的。就捆你螃蟹。OK， 直接烫死，直接烫死，这边找个机会开大招。好像捆不到呀，有点短哦。亚洲捆绑一个跳，亚洲捆绑 Q 回来，来打死我，哥们！妈漏子灯漏啊！哎，这英雄漏子好漏哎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这英雄还可以，其实感觉可以打辅助这英雄。那打中单确实没什么用啊，打中单打辅助感觉还可以，我感觉打辅助还可以，这英雄真的，我还打了20%的输出，你敢信？我靠，我扛伤扛好多啊，我场均被击败，打了扛了9000输出。